这是唯一一个给蝙蝠侠戴绿帽子的女人。他穿上黑丝，深情地看着旁边的小蝙蝠。男人听话地拿来一双高跟鞋，为老婆穿上了最撩人的衣服。可毁三观的是，他把妻子打扮得这么性感，竟然是和另一个男人去约会。表面上他们是无比恩爱的夫妻，却因生过孩子后产生了巨大隔阂。维克为了讨妻子欢心，便和他约定，只要不抛弃家庭，随他在外面怎么玩都行。进入舞池后，琳达主动脱掉了外衣，性感的身材瞬间成为了全场的焦点。可他却直接无视了维克，而是寻找上了今天的猎物。这个黄毛是他提前约定好的网友，两人一见面就抱在了一起。维克就这样盯着他们，虽然满心醋意，却一个字也没有说，因为只要他敢开口，换来的只有离婚协议。直到看着两人偷摸的离开，维克才悄悄地跟了上去。可看到的画面差点让他当场变身蝙蝠侠。即便如此，维克还是选择了隐忍。当琳达抬头望去的时候，竟然没有一点要收敛的意思。面对朋友的询问，维克只能说他们是很要好的朋友，能把男人做到这份上，也只有蝙蝠侠是独一份。没想到琳达越来越过分，竟然站在钢琴上跳起了秧歌，而维克始终站在旁边看着他胡闹。所有的朋友都把他当成了笑柄，却没有一个人戳破这层关系。没想到黄毛竟嚣张地找到了维克。I want to tell you two things, okay? Okay. I really want to repay you for your abundant hospitality. You and your wife, as, stranger to the area. Sure. You both been really cool. Really cool. A second. Huh? The second thing you wanted to say? Oh, man. I wanted to say you're a brick. For how nice you are about me seeing your wife. Seeing my wife. It's good to have a friend. 这可是赤裸裸的挑衅，哪怕他脱掉了战衣，蝙蝠侠的眼神也不是一般人能够直视的，直接让我想到对象生气的眼神。他是我在探探上认识的，温柔好看，脾气还好。探探上超多爱看剧的小伙伴，上来就可以直接开聊，完全不怕没话题。如果你也想找个女伴，赶紧去探探上试试啊！维克给他讲了一个故事，前几天镇上失踪了一个叫马丁的男人。 He saw a lot of my wife. What does that mean? He started seeing a lot of my wife. You're suggesting They were friends. you want me to believe you did something to Martin McRae? I killed him. 这可不是单单的威胁，而是赤裸裸的恐吓。看着维克云淡风轻的样子，黄毛差点就吓透了尿不湿。他1分钟也不想再待在这里。琳达看到他后追了上去，维克也悄然出现，看着对面的煞星，把我的胆子借给他，他也不敢再勾引别人家媳妇。从酒会出来后，琳达问出了心中的疑惑，维克否认了吓唬黄毛的事情。一路上两人都有点闷闷不乐，也有着各自的小心思。回到家后，琳达更是把他赶出了房间。第二天一早，维克就准备好了早餐。琳达总是一副理所当然的样子，就连女儿也需要维克来回接送。虽然琳达不知道珍惜，可他帅气的外表总能吸引异性的眼光。但维克唯独喜欢妻子那一款。无所事事的他找到了2个好友聊天，两人都在讨论维克昨晚的做法。他却再次否认自己威胁了黄毛，但昨天的事很快传到了琳达的耳中。她指责丈夫就是一条毒蛇。Martin was my friend, and I miss him. He's leaving on Saturday, so I invited him over for dinner on Friday. 听到妻子再次邀请了黄毛，维克决定是时候该做点什么了。很快到了聚餐的时间，他非常热情地招待了黄毛，父女俩都在忙着准备晚餐，黄毛却像个大爷一样坐在那里。饭桌上，琳达再次穿上了性感的吊带裙，她一直在数落丈夫的不是。黄毛也看出了气氛有点紧张。You see, Vic never drinks. I drink sometimes. Sometimes I think he's not normal. Because normal people can let go. You wish that I were normal, Melinda? My God, all the time. Because if I were normal, I don't think Joel would be over here having dinner with us. You don't have to be rude. I'm not being rude. I made lobster bisque. 看到两人充满火药味的对话，黄毛借口去了卫生间，没想到琳达却让女儿回房间睡觉，还让维克去给她讲睡前故事。 Good night. 看着妻子挑衅的眼神，维克乖乖地拿起了故事书，直到女儿睡着后，他才悄悄地走出了房间，望着对面越来越过分的两人，就故意在厨房制作出了声响。琳达听到后赶了过来，她没有任何的羞耻，反而让维克明早再来打扫，更是倒了一杯酒让维克给黄毛送去，自己则趁机去了卫生间。两个男人单独相处，维克再次露出了本性。 I understand why you're acting like that. I'm not trying to remasculate you. What? I mean, don't you want to apologize? Why would I do that? Because you said you killed Martin McRae. You can't apologize for that, Joe. I did kill Martin McRae. I hit him with a hammer. 再次听到维克承认杀了人，黄毛又一次吓呆了。 Let's go.
谁能抗衡这样的压力？黄毛只能灰溜溜的第二次逃离了。第二天，一家三口去参加了一个聚会。这个老头是个作家，他想要把马丁失踪的事情写成小说，这也自然让两个男人之间充满了火药味。因为维克总是喊狼来了，到哪都说是自己杀了马丁，这反而让镇上的人感觉是个玩笑，唯独唐尼把他当成了真的杀人犯。维克听到后淡淡的看了他一眼，周围的居民都说这是个玩笑，才暂时化解了尴尬。等聚会开始的时候，琳达又放飞了自我，那衣服就差没直接脱掉了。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到了他的身上。维克见状也是心生一计，他邀请旁边的女人一起跳舞。这一幕被旁边的琳达看在了眼中，见到维克非常开心的呲着大白牙，他表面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其实笑容已经逐渐僵硬。聚会结束后，琳达有点按捺不住，她主动打开了话题。You look like you were having fun dancing with Kelly Wilson. 维克越是风轻云淡的回答，琳达就越揪心，这就是自私的占有欲，只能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最后，琳达终于按捺不住，主动坐上了主驾驶。本以为这一夜过后，两人的感情会逐渐缓和，可维克突然接到了一个催债电话，经纪人说上周的消费超额了$3000，而这张副卡却在老婆的手中，收钱的是一个教钢琴的私教老师。于是他马不停蹄地赶往了这个地点。当看到钢琴男的长相后，维克已经明白了一切，显然妻子还在玩着他的狩猎游戏。而此时琳达也刚好走了过来，她直接脱掉了碍事的外套。维克见状无奈地叹息了一声，两人一直在餐厅里眉来眼去，他只能愤怒地离开了这里。回到家后更是发现了妻子摘下的婚戒，等琳达回来后已经是后半夜了，维克却收起了所有的愤怒。 Where'd you go? To have dinner with a new friend. I think you're gonna like him. And then I don't remember what we did, but it was really awesome. 看着这个酒蒙子，我真想一拳塞死他。但维克还是像以前一样温柔，只是这次的话却带着点提醒。他告诉琳达，警方已经找到了马丁的尸体。Are you? 维克并没有回答，而琳达似乎已经猜到了什么。第二天，他送女儿上学的时候，恰巧看到钢琴男拿着花朝自己家方向走去。他感觉这个男人比黄毛还要难缠，果然和他猜的一样，只是这一会儿的功夫，鲜花就已经插在了家里。维克愤怒地把他丢进了垃圾桶。事后，他故意邀请好友去了这家餐厅吃饭，还借机和钢琴男打了声招呼。胖黑看到男人的长相后，也为维克担心了起来。You been giving Melinda lessons? Oh, you've been giving Melinda lessons. Yeah. 虽然朋友没有撕破这层窗户纸，可维克又何尝不知道，这只是在给他留下最后的一点尊严。每次他心情不好的时候，都会摆弄饲养的蜗牛，他很喜欢这种被黏着的感觉。但最爱的妻子偏偏把这种感觉给了别人。这次琳达又是一整夜没有回来，维克再也忍不住发起了质问。You want to tell me why you didn't come home last night? Not really. Want to tell me why you cut a check for $3,000 to Charles DeLisle? Not really. 维克再也忍受不了这种态度，发出了怒吼。You want to tell me what the fuck you're doing? Finally, some emotion. You're drunk. You have no idea how unattractive it is. Really? Yeah. Well, I think you're jealous. I think you're acting like a child. Don't you find that appealing? No, not at all. Why are you waiting up all night like a parent? Oh, Is that what I'm doing? what do you want to know? Where I was? What I did? Because I'll tell you everything. I'm not interested in the details, Melinda. Well, now you're really full of shit. Really? You want to know if I'm fucking him? Ask me. I live to bruise. You want to see? We have a child. We have a family. That was your choice. I want you to stop seeing him. Or what? You gonna divorce me? 听到离婚两个字，维克已经愤怒到了极点。可琳达总是能够拿捏他，想要用身体补偿犯下的过错。没想到维克这次却拒绝了。Are you in love with him? If you were married to anyone else, you'd be so fucking bored. You'd kill yourself. 琳达就仿佛是上天派来折磨他的恶魔，不知道维克到底曾犯了什么样的错误，才造成了今天的局面。闲不住的琳达第二天又在家里举行了一个勇士派对，还偷偷约来了钢琴男。维克看到他的第一眼，先是错愕，然后变成了愤怒。本以为昨天吵了一架会让妻子收敛一点，没想到他却当着所有人的面介绍起了新朋友。维克就这样死死地盯着两人，看着妻子在舞池中扭动着身体，他也彻底动了杀心。琳达也发现了他的表情变化，再次用出了那招无敌的媚术。
他总是那么容易满足，露出了笑容。琳达仿佛每次都在刻意炫耀，把认识的新朋友都介绍给了维克。他表面上慷慨大度，可转头就满脸惆怅的来到了外面，死死地盯着琳达在泳池里和别人戏耍。这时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所有人都往屋里跑去，只有维克还坐在大雨中独自凌乱。此时泳池里只剩下了钢琴男和他2个人。这一幕恰巧被作家唐尼看到，维克环顾四周，确定无人后，终于露出了杀意。2分钟后，他淡定地回到了屋里，只有唐尼看出了他的异样，而泳池里却飘起了钢琴男的尸体。琳达迟迟不见他的出现，便走出了屋子。一群人跳下泳池，合力把尸体捞了起来，可结果这一下不死也给摔死了。维克赶忙跑过来给他做心脏复苏，表现的那是和自己一点关系也没有。可钢琴男已经彻底嗝屁了。事后警察前来调查此事，所有人都没联想到维克的身上，但他的妻子却不干了。Vic killed him. What? Come on, come on. Huh? You killed him. Probably hit him over the head and drowned him. Okay, yeah, you really. My wife's upset. I'm not fucking upset. You fucking killed him. Ms. Manhole, would you like to speak privately? 没有人相信维克杀了人，毕竟所有人都是待在一起的，只有唐尼在死死地盯着他。这时警察把维克也叫进了屋里。Is your wife sleeping with Mr. Delisle? I don't know. Well, she's currently accusing you of murder. Did you kill Mr. Delisle? No. When Grant and I went inside, it was raining quite heavily. Mr. Delisle was clinging to the deep end of the pool. I didn't get the sense he was a very strong swimmer. Grant and I went in. I tried to steal a cookie. 维克的证词没有一点问题，而且当时所有人都是喝醉的状态，相差的那1-2分钟，大家都丝毫没记在心上。最后警察只能以溺水而亡就此结案。等所有人走后，维克坐在了妻子身边。If you think I killed Charlie, aren't you frightened of me? No, Why not? because I'm the thing you killed for. 维克的邪恶终于渐渐露了出来，当时确实是他杀死了钢琴男，可那又怎么样？包括前几个人也是他杀的，但是谁又能拿出证据呢？这天维克在骑行的时候，突然发现有人在跟踪自己，他知道这一定是唐尼的主意，于是便约见了他。因为整个小镇上只有唐尼看他不顺眼，维克暗示他不要再到处乱说，电钻可是没有感情的。第二天他走在大街上，再次遇到了跟踪他的车辆，而他的妻子就在旁边的餐厅里。对面的大卫称自己是心理医生，想要在这个小镇上开个诊所。维克张嘴就说自己有点精神分裂，还向他索要了一张名片，可大卫摸了一圈屁也没拿出来。维克已经知道他就是外面车子的主人，然后淡定地离开了这里。他径直地来到了唐尼的家里。 I just have a question for Dom. You know a guy named David Ruscigliani? Who's David Buccigliani? He's the man your husband hired. Who did you hire? A private investigator. What for? To follow me. This is ridiculous. 唐尼否认了找私家侦探的事实，可维克已经有了足够的证据，这是一张妻子汇款给唐尼的账单，显然是2人串通好，想要摸清维克的一举一动。说完他就离开了这里。唐尼的举动遭到了妻子的斥责，这也让老头更加憎恨起了维克。可等他回到家后，就看到妻子又交了一个新的朋友。维克彻底对琳达失去了希望，但他还是调整好心情，开始照顾女儿。小丫头问他是不是淹死了，没想到维克并没有在隐瞒。 Well, let's keep that between us. 或许只有在女儿面前，他才能放下所有防备。琳达回到家后就开始打电话，维克听到了他要去巴西旅游的计划。第二天，他更是把男人约到了家里。这个叫托尼的男人竟然是琳达的初恋。维克听到后，明显状态有点不对，两人的举动也越来越过分，完全把他当成了空气。看着他们在外面尽情的放纵，维克却充当起了服务员的角色。直到两人大摇大摆的走上楼，他终于按耐不住，悄悄跟了上去。琳达转头时也看到了他，但这次维克并没有任何举动，而是悄悄的退了出去。他知道维克是真的生气了，有点心虚的结束了这次聚会。等托尼离开的时候，维克开车尾随了上去，说妻子刚刚只是不舒服，现在想要带他去另一个约会地点。托尼当然非常乐意，可维克却一路狂飙来到了一处峡谷，这可把托尼吓傻了。他借口要上厕所逼停了车子，下车后维克就捡起了一块石头。She said we should meet her there. No! Oh, fuck. I'm sorry. I'm sorry. Stop. Stop.托尼直接就被摔打掉了，连一点挽回的余地都没有。维克把他的尸体拖到了水里，然后在他裤子里塞了一颗石头，感觉还不放心，又解开了自己的腰带，抱了一块更大的石头绑在了上面，怕托尼的身份会暴露，还拿走了他的钱包，最后才把尸体拖进了深水区。做完一切后，维克才淡定的往家里赶去，他当作什么都没发生过。进门的第一件事就故意问托尼去了哪里。I don't know.
I like him. He's actually got brains. 这个反常的举动让琳达有点迷糊，她赶忙拿起电话拨打了过去，可对面一直处于忙碌状态。反观维克却惬意地喝起了小酒。Have you seen him? Who? Tony? Tony. Tony Pony! Tony Bone? Tony Maloney! Tony Baloney I have not seen. 虽然女儿的捣乱暂时躲过了追问，可琳达突然说要去野餐，而且目的地就是出事的峡谷。维克虽然有点惊讶，但想到石沉谷底的尸体，也就同意了这个建议。两人也难得享受了一次约会，他还特意给琳达准备了礼物。这时女儿突然跑到了水边，维克只能追了上去。当他抬起头时，突然看到尸体飘了上来，这可把他吓坏了。他以工作为由把妻子哄了回去，但琳达的围巾却忘在了峡谷。维克说等下他自己再回去取，于是就把两人送回了家。接着他就马不停蹄地赶了回去，可留在家里的妻子却发现了一个钱包，这正是托尼留下的。他知道托尼一定像前几个人一样被杀了。等维克来到峡谷的时候，看到尸体还在原来的位置，总算松了一口气。他用木棍想要把尸体按进水里，不料来锻炼身体的托尼突然出现。Hey there! Hi. Hi. What are you doing? That's just, went for a little ride. Melinda forgot her scarf. 不料老头却突然举起了围巾，维克一时间吞吞吐吐。托尼这时也朝着下面走去，可那具尸体却突然飘了起来。老头这一看，瞬间吓丢了魂，转头就要逃离此处。维克也不敢停留，只有把他也杀了，才能掩埋此事。维克完全不听他的恐吓，骑着山地车就追了上去。好在这里的小路比较多，也就在这时意外发生了。托尼的电话掉在了车里，在他弯腰去捡的时候，这下连掩盖都不需要了，完完全全就是驾驶失控。维克站在悬崖上看了许久，确定托尼已经丧命，他才潇洒地朝家里赶去。可等回到家后，妻子早已在这等候多时。琳达没有追问任何事情，而是留下了一句话 I saw Tony. 说完，他就转身朝楼上走去。维克也知道事情已经暴露了，但没想到的是，琳达竟然烧掉了托尼的证件。这个结局是不是出乎了所有人的预料？难道是他回心转意了，还是说这两人一直都是夫妻当屠夫？那下一个受害者又将是谁？